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吴博雅。那么今天的话呢，我们来玩的这一款游戏叫做 Speeder Runners from Hell， 来自地狱的奔跑使者。这是一款第一人称的现实闯关类型的游戏啊。我看了一下，我觉得像我这样的手残，我都觉得应该挺简单的这个游戏，然后看起来也非常的有意思。那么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这个游戏吧。这个游戏现在只是一个 demo， 然后这个 demo 的话呢，只有这个单人游戏。我们就来先看一下单人游戏第一关。第一关我之前好像玩了一会儿，我也记不太清楚了。走吧啊，随便点一个地方开始跑喽啊！第一关的话呢，按照这种游戏的料性啊，都不会有什么特别难的东西，就让你熟悉一下这个操作呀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8:529啊，就完成了这个关卡。好，继续下一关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上面它有一个那个倒计时的，哎，是我们的这个限时，你必须要在这个时间之内完成这些关卡。这个地方要碰一下，哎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你要射出去一个玩意，碰一下那个东西，然后再跳上来，你才能过去。我们一定要把握好这个时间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到没有？哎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个地方有一个第一名啊，我这个速度还是挺快的。你看这些排第一的也才4:1711秒，哎，我就比他差了一点点吧。好吧，我们继续下一关。然后这一关的话我就没有玩过了。这一关是，哦，还有我闪避了一下，是吧？我要不闪避的话，我就碰到那个玩意儿了。对对对，哦，就莫名其妙就过来了，我都不能停一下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它这个时间是非常非常宝贵的，就最好就是一次性过。好了，下一关又是什么呢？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我走走走走，这，哦哦哦，等一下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我不知道要把这个门给打碎啊，你早说嘛。好，还有2秒多，这时间来不及了。我这个真的不能停啊，还说很简单的，哇，完了，打脸了。这一次这个游戏它没有脚滑呀，它在空中也可以走的。哇，太蛋疼了，太蛋疼了。还有1秒多，哇，刚刚好。这些5:几秒的它是怎么做到的？是有什么其他的路可以走吗？反正我是没有找到啊，我就按照它的这个路线走的。好了，这一次我要刚好从你这个洞。我再重新来，一定要一次性的跳出去，一跳不出去就完蛋。等一下啊，这个后面这是什么东西？我们捡了。哦哦，这像是一个传送门一样的一个玩意儿，但是我们还是太慢了啊！我们先来到屁股后面捡了这个东西，新的魔法啊，我们再利用这个魔法到这个最上面去。哎呦，这个有了这个就好了嘛，是不是？我就不用担心这些人3:几秒是怎么办到的啊。好，我现在每一关都有一个这个东西了。走走，完了，它是一个抛物线的这个样子啊，我们一定要稍微高。怎么每一次都会掉下去啊？好的，过来过来，最上面走。我这一次到哪儿了？好好好，还有一点时间，还有一点时间，那个终点在这儿，我们来得及的。这些5:几秒的人，他的脑子也太好使了吧。就我只能怪我脑子。哇，这个简单啊，这个虽然说看着看着哇可能会被割，这个简单啊，我不说话了好不好？我再也不立这种 flag 了。这个东西真的，只要我们稍微，我闭嘴好了吧。你看到没有，轻轻松松的过来了啊。这一关大家的这个时间都用的差不多啊，就证明在这一关发挥里面我的脑子没有问题。这个是干嘛的？哦哦哦哦哦，这个是我可以飞起来，这个好说话呀。我时间不够用了，刚刚还在试验了一下。哟，超时了啊。好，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们直接飞就好了吧。这有什么难的啊？穿过这个洞洞就好了呀，对不对？哎，好的，大家都是8:几秒啊，就证明我还是没有问题的，在这一关当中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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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我们直接飞上去，飞飞飞！哇，我可以飞得好远，这飞得有点太过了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这个时间消耗的有点太多了。
哇，这下面有坑，我以为这个东西可以直接下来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哎，被骗了，我们还不能直接掉下去，闻一下，闻一下啊！我的屁股又扎到这个上面了。好，好，好 ，hold 住 ，hold 住，别掉下去，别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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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。好，最后一个口子了，最后一个口子了，这个时间应该是够的，下面没有刺，好，确定了，好的。这十二秒的这个是真的是练过啊，那肯定是每一关他都打了好几遍啊，就是想以最佳的速度通关啊，肯定是这个样子的。哇、哦，这个有火球啊，我们要躲避这个火球，然后终点在那个地方。我哦，我过不来，我应该是要到前面捡到什么东西吗？不对吧，我是要跳在这个上面，我这个上面可以跳的呀，对。为什么这一关给了二十多秒？这个地方是跳不上去的，光跳这个地方，跳就像超级马里奥一样的。妈的，超级马里奥没有那么难啊，一个火球而已嘛。我停一下，停一下，慢慢的，慢慢的啊，这个东西就是慢不过来，我一定要很快很快的吧，很快很快。很快，马上就过去了！哇，我的妈呀！我！就在那个口子，就在那个地方拐个楼梯，我就上去了。我再跳一下的，应该我已经知道规律了，没有关系。我已经知道规律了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我是可以。你不要笑好吗？啊！我好吧，我的屁股后面没有道具。哇！为什么就会挑了一款那么难的游戏？哎，来玩呀！我就是这个地方已经第三次了。我都笑不出来了，妈的，我一点点的往前，一点点，哇，我被卡在这个墙角了。哇，你知道我刚刚多困难吗？啊，来到这个破地方，每一次死的就特别的意外。我要打人了，真的，每次都死在这个门口啊，我的天哪，让我死在前面也可以啊。关键你还限了时，我操，啊，我点燃他了，我要干嘛呢？我时间还不够了，我发现我时间不够了，我的天哪！哦，我又来了，怼你一下 ，Rock and Roll！ 好，过来了，还有四二一，哇！这些人五秒钟过关的，我脑子不好用吗？难道是这五秒钟？你该飞天挂了吧？啊 ，what？ 好，我们要这是干嘛呀？是吧？他的这个 demo 就这几关，然后这几关的话呢，我已经非常成功的我们都玩完了，那么这个游戏的 demo 的话呢也就这么几关，我们已经成功的突破了啊，就算最后那最难的那一关我也打过去了啊。这款游戏的话现在来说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啊。那么如果说你们喜欢这一期视频的话呢，不妨点一个点赞或者关注一下我的频道，新浪的微博都是可以的。那我们就下期的视频再见了，是吧？又再一次的证明了我不是一个手残的玩家。好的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结束当天回合，完了，他这个傻逼玩意儿踩在我的那个鞋。
它踩在我的那个挡板上面了啊，所以说我先进去车里，然后那个挡板我就不要了吧。